来看今天的八新闻。你要少吃一点儿，因为人在饥饿的时候只有一个烦恼，可一旦吃饱了就有一堆的烦恼。或这是狗中之猪吗？这肚量行啊，十斤狗粮下肚，吃完直接迷糊，肚子哇鼓得马上上破那种感觉，然后我就赶紧往医院送，然后医生就给他开刀做手术，然后取出来了8斤多狗粮，然后肚子里面还有1-2斤，因为医生不敢给他全部取出来，完怕他饿死。那1月份的时候吃了大概2斤石头。这个欧也是无意，万万没想到吃进去的东西咋还带往外拿去呢？都说我俩有分清，一下就打开了。面不识别就冲你俩这虎牙就得给开锁，俩人能像倒牙都一样的属实不多。不，那搞对象时候没发现吗？四平的真的好无语，开了。我俩都惊呆了，因为我俩之前都觉得对方长得丑，现在我俩也不说对方丑了，都觉得对方长得还挺好看的。夫妻相好是挺好，互相瞅着得劲儿，谁能瞅自己模样不好看呢？就是反正手机互相别乱看啊，干仗。哎呀妈呀，老弟学物理专业的吧，水瓶子倒放，利用大气压原理防偷吃。当睡醒，然后室友说他要去食堂买馄饨，我就说我也要吃馄饨，结果他回来确实给我带的是馄饨，给自己带的是麻辣烫。我看他买的是麻辣烫，我就很馋，然后他就被学校叫走去开会了。我回来一看，他就放了这个东西，也是很无语。正经评价就是学习基础扎实，不正经说咋说呀，东北话讲这是肩膀养的。你这不是起跳啊，这属于发射啊，属于跳得太快险没跟上。昨天下午我们上课的时候教了个跳远嘛，给学生们把这动作给录制一下，然后呢看看回放，看自己的动作有什么问题，可能鞋子买大了还是鞋带没绑紧，他跳的时候真跳出去了，结果鞋子还在那个原地留着嘛，然后所有的学生几乎都跳翻了，气氛也特别的欢乐。这起跳速度中了，鞋没追上你还没事，以后啊注意衣服裤子整合深点，系紧喽。